彼得一世给欧洲开了一扇窗户，他父亲递给了一把斧头，沙皇阿列克谢米哈伊洛维奇。他亲自阅读欧洲报纸，并引用了博伊亚杜马文章，最重要的是为彼得的改革创造了条件。暴乱之后恢复了秩序，并进行了一些重要的改变。沙皇给军队介绍了新系统方案，创造了第一批俄罗斯卢布，并引进了军队，创建了单一的法律代码大教堂代码，持续了200年。沙皇驯服了对波兰的军事野心，返回斯摩棱斯克并吞进乌克兰。在沙皇期间建立了剧院，沙皇非常喜欢第一部剧《朱迪斯》，演员们连续多次表演。沙皇对天文学很感兴趣，并从丹麦引进了望远镜。沙皇有一只最喜欢的猫，被授予个人肖像。